春雪，唐·韩愈。新年都未有芳华，二月初惊见草芽，白雪却嫌春色晚，故穿庭树作飞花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到了新年都还看不到芬芳的花朵，二月初时才惊讶地发现有小草冒出了新芽，白雪却嫌春色来得太晚了，故意化作花儿在庭院树间穿飞。